但是你顺着他的意思逐条表决，你展现了一个团结的决心的时候，你民进党反而无话可说。我们看得出来，对付民进党只有如此，硬碰硬，碰到最后看谁比较怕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有话直说的主讲人张友华。4月15号，各位看，台湾民意机构司法委员会进行了44度的表决，就是改革法案，民进党是横加阻挡，在招委吴宗宪的主持下，他一方面因为他是检察官出身，另外一方面他也担任过政府的官员，再一方面他对议事规程非常的熟悉，他一方面让民进党讲话，结果民进党的联署人提案人通通不在场，那其他人就用程序发言去干扰议事的运作，到了最后他们把提案人跟联署人通通找来，尤其 找那个联署人，我讲的难听一点，他连联署他自己联署的东西他都不知道，就是说改革法案民进党知道他的版本提不出来，国民党民众党已经有了，那吴宗宪就强渡关山，就是说你要表决你来表决嘛，我两个版本我就送出去了。好，所以呢44度表决都是7-6，你民进党不是说你很厉害吗？7-6，我44度表决，逐条审查，44度表决全部都被打耳光。民进党只能够提，就是说希望那你这个国民党的委员、民众党的委员啊，至少上个厕所。那你不在场的时候，我就突然提哈程序问题，要不要散会？啊，散会最大。好，看看人数，结果呢，国民党、民众党加了起来，坚持不退。坚持不退的结果7-6，44度表决，你可以看得出来民进党他的厉害了吧？他的厉害就要干扰你干扰议事的进行。那吴宗宪因为他有主持议事这一方面的经验，如果换上一个不懂得议事的话，那非常麻烦。我先让你程序发言嘛。程序发言，然后提案发言嘛，两个交错，结果动用表决，那你主席就要裁示嘛，招委就要裁示，他是一路奉陪到底，44次打的民进党，毫无颜面。这件事情就是我经常讲的，准备好了就跟民进党硬干。你以为民进党他会放过你吗？所以国民党跟白营跟民众党要记一个原则，不要怕跟民进党玩程序，不要怕，只要那你比他多个一席那就够了，或者多个两席那就够了。就是说你要玩程序的话，我跟你玩到底。那事实上过去国民党就是怕麻烦算了算了，就是按照你的那个做法。但是各位要知道民进党是一个不知反省的，各位知不知道他强行通过反渗透法的时候，他有给在野党一点机会吗？完全没有。好，他就直接提散会，那你怎么样？他人多啊，那现在他变成执政少数，你就让他再变成一个少数党。
千万不能跟他妥协。韩国瑜不是跟他妥协的结果，你看看韩国瑜被修理的多惨。如果不是舆论支持韩国瑜的话，民进党会放过韩国瑜吗？讲的难听一点，这个幽灵投票也好，隔空投票也好，全部都算在韩国瑜的账上，像话吗？这个幽灵投票又不是韩国瑜造成的，他只不过是立院龙头嘛，他可以查嘛。但是你要叫朱立伦，你要叫傅昆萁，你要叫韩国瑜下台，你这个就是民进党嘛。民进党只不过抓韩国瑜当做一个垫背嘛，因为不讲韩国瑜新闻不会报道了，讲了韩国瑜你看新闻都是头条嘛，民进党就是这种心态嘛。所以现在对付民进党的方式就跟吴宗宪一样的，你要表决是不是，你要程序是不是，我一条一条跟你对，我才不怕你。你要有这种魄力出来以后，民进党你看看不是缩手了吗？我们要那个交付朝野协商。那事实上，国民党跟民众党通过的法案必须在520前一周，就是赖清德就职前一周，这些法案通过的话，就可以邀请赖清德来嘛。这个就是柯建铭讲的嘛，你们要那个修路赖清德嘛。那事实上，民进党修路了多少人，他们自己讲不讲？他们通通不讲嘛。民进党过去被他修路的人少吗？对不对？所以我是建议蓝营跟白营好好合作两个会期，把几个重要的法案通通通过，就是杀杀民进党的锐气嘛。不然的话，他以为他是老大，立法院隔空投票的漏规，那请问是谁？我可以告诉各位，就是民进党嘛，民进党那个时候是少数党嘛，那他可以隔空投票，别人不能隔空投票。然后哦，现在你要给我按照议事规则，那最好就是按照议事规则，就用吴宗宪的方式，我也跟你按照议事规则，是你提我也提嘛，然后我一条一条给你否决嘛。你对付民进党只有这种方式，因为第一个他脸皮厚，第二个他不会反省，第三个他见好不会收，那第四个你一旦妥协他就吃定你。各位可以看看，你很多料想不到的东西，民进党他都敢提。那你想想看，如果那你不愿意跟他表决，不愿意跟他逐条讨论的话，他就跟你闹到底，什么霸占主席台啊，然后讲讲一些五四三的话啦。但是你顺着他的意思逐条表决，你展现了一个团结的决心的时候，你民进党反而无话可说。这个就是说我们看得出来，对付民进党只有如此，硬碰硬，碰到最后看谁比较大。